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Main主播。昨天呢，我们发布了《鬼灭》啊这个猪头抑制住的免费取得方式啊。如果你是无氪玩家，或者是呢你想要的啊免费白嫖到这个造型的话呢，就记得要去看我的影片啦。OK， 那我们马上进入了今天的重头戏，就是干嘛呢？就是可以看一下我的。现在点券右上角了，是准备了10000点。那听说这个保底是多少钱啊？没关系，我们现在点进来。这造型真的太帅了，我只能说，这造型不抽会很后悔，因为我看过整个特效、整个质感，我觉得是全部的鬼灭的联动当中，它是排第一，然后炭治郎是排第二。那泥豆子跟猪头呢，就是两个都是排第三名这样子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造型真的我很喜欢。其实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活动教学，反正都是啊，这些都不重要，反正是会有保底就对了。那保底的话是多少钱啊？保底的话是11567点券就会保底啦。但是呢，我们现在准备的点券就只有10119，我还差了1000点，我应该不会保底那么衰吧？如果我保底的话，我一定会把这个游戏给删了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废话少说，我们直接删。那首先呢，这个是，中了吗？没有，没事，没事，他刚刚那个只是，一个点券一次。我们首抽呢是抽到这个回程体验卡 ，OK。那我们优惠抽选，还可以优惠抽选哦，5次5次8，好啦，直接来。抢夺成功。宝箱钥匙是什么鬼啊？我们先来开一下看一下。抽到一个酷酷的表情，好可爱。OK， 然后，不知道这些宝箱有什么用，反正不关我的事，我们就直接来抽就对了。我们已经没有那个五连抽了，是吧？我们就只能这样子直接抽。抢夺失败，抢，抢，有哎，好，我们先开宝箱，开。这个是什么？吉萨特效？不是，你不要给我特效啦，我要造型啊。OK， 那我们现在第四层还有8500点券。OK， 抢夺失败，抢中，抢，抢，有吗？但又是宝箱，中，中。OK， 没事，表情也行。我们到第五阶了抢！怎么这么给那么多体验卡？他没抢到就只会给这个体验卡而已，好烂哦这次！抢！还有害怕的，但是我都有他那个永久的啦。哇！抢！哇！我第五层卡住啦，完啦！会不会保底啊？抢！干！我的，我第五层直接保底。Oh my god！ 哇，我第五层直接保底！天哪！最后4300点券。我是天选之人吗？一抽入魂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们来个一抽入魂。3、2、1，我以为他那个箭嘴就是，我以为他指到哪里那个箭头，我就按哪里就会中，但好像不是，没关系。再来抢！哇，最后3500，抢！4991次，我抽3000点，
然后呢，枪！看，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枪！哎，中两次啊！枪！哎，有了！哎，中了吗？哎，中了是不是？哎，中了！哦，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所以我们这次是花了多少钱？哎，我们这次是花了多少钱啊？我一开始是一万，然后现在剩1300，所以我们大概是9000点左右吧，8000-9000这样子左右。对，哦，那我们就算9000了，9000点。OK， 那这次就是我的这个臭造型实测。那我们呢啊，还会在这个发一部新的影片，然后教你们这个摩拉这个版本到底怎么玩才是最强的玩法，好不好？记得收看明天的影片，谢谢各位。好，那抽到了，我马上给他领出来吧。哦，好帅，好帅，好帅！我受不了，我先去玩一下这个。那这次其实因为它保底大概是11000点。那我们就算10000点好了。那你问我10000点这个造型值不值得呢？因为10000点券其实大概7000-8000台币左右吧，7000-8000台币左右。所以7000-8000台币买一个造型呢，那当然如果你是没有这个经济能力的话呢，我真的不会建议你们去抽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7000-8000台币，我觉得可以做更多事情啊。譬如说，你可以拿去把妹，或是你拿去啊、就可能你是学生的话，你拿去可能真的买你很喜欢的东西也行啊。虽然说你可能会说，哦哦，这个传说对决的造型都是我喜欢的东西，但是我觉得你也可以买一些，比如说7000-8000的话，我会买一台那个脚踏车，因为我自己是喜欢骑脚踏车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我有7000-8000块，我是不会抽这个造型，我会去买一台我喜欢的脚踏车。但不得不说，这个造型真的很帅，而且这个手感超好的。这个手感真的超好，而且它是特效那些都很帅，真的是帅到分手哎！为什么 Nezuko 跟猪头都没有特效啊？这个的特效那么帅，不是这个很不合理耶？就是为什么这个造型的特效特别帅？你们有觉得吗？真的是帅到哇，我真的会受不了。好，那这次抽的，然后跟我的建议的都告诉给你们。那要不要抽，就你们决定啦。啊，反正7000-8000块台币对于我来讲，我是觉得如果你真的很爱鬼灭，然后你又没有经济的压力的话，你再抽吧，好不好？那谢谢各位收看。那我呢，明天还会再出一个摩拉最强的实战教学，记得明天准时早上10点收看。